庄志存还说要跟我复婚呢。谁说跟你复婚了？你就是说跟我复婚了。哎，你要是不想跟我复婚，为什么我一打电话你就过来？哎，我生病，你床前床后的伺候我，你那么关心我，那么照顾我，那说明什么呀？说明你心里全是我，全是我。都给我闭嘴！还让不让我过这个大年了？妈，爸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但是，庄志存，今天既然把话说到这儿，那我就要把话说清楚。今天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，这院子里只能留一个女人。你放话吧，留他还是留我？呀，你，刘芬同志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家里这些孩子们啊，都去晚校，让你见笑。二姨大妈，这大年初一的，给您添堵，不好意思。哎，老爸。我告诉你，程云天，没你这样。庄志存，你先别骂我。不是，等我得歇会儿。不行了，你让我躺一会儿。你怎么了？难受，快给我拿点药。哦，药，什么药？包里，在侧灯。